们强调这个设计与音响，就是一类产品叫 design to be seen， 说为瞩目而设计的产品，在给消费者提供好声音的同时，又能照顾他的这个家居的美感的需求。另一类其实更有意思，叫 design to disappear， 为隐身而设计，只享受它的声音，只享受它的效果。我们作为设计师的要求呢，是音响是一个存在同时不存在的一个东西。它的存在是我们需要它的声音，它不存在的时候，这应该是能完全融入在我们整个生活的空间里面。不管是我们看电影的时候，还是听音乐的时候，我们一直的追求一个完美的音响，就是看不到的音响。So at Jacob Jensen, we like to play a lot with contrast, and also play with this magical and interest where you least expect it. So you take this S7 as an example. It has this very humble yet elegant design. But when you turn it on, it's so powerful, but yet it fits perfectly into your home environment.我是从1996年就开始做音响，在过去的25年里边，实际上音响行业呢发生了很多的变化。我就回想当时90年代或者2000年的时候，绝大多数是用耳朵来选择一套音响。随着人的这种审美啊，这个生活空间的扩大，越来越多的人在选择音响的时候，不单单用耳朵选择，也用眼睛选择。